我是做梦都想不到，丝瓜子放锅中炒一炒，解决了家家户户的大烦恼，特别是家里有这样老掉的丝瓜，一定别扔。丝瓜属于葫芦科草本植物，广东人叫水瓜，它的正式学名为丝瓜 Lophosa lanrica， 其实用主要是嫩果或成熟果实，日常被归类为瓜类蔬菜。此外，丝瓜老熟后网状纤维丝瓜络也常被用作厨房清洁工具或中药材，错过了它，你可能花钱都买不来。有经验的老一辈会把它采摘回家，用剪刀在丝瓜的一端剪开一个口子，然后把里面的丝瓜子边拍边倒出来，乌黑乌黑的，所以民间都管它叫乌牛子。取丝瓜子时刻倒在锅中，注意这里一定要用小火，大概炒至约5分钟。看视频的您一定是个很有福气的人，今天能否一个小赞，让我也沾沾您的福气？炒熟晾凉后，把它倒入雷钵中，慢慢的把它捣烂成泥，像这样成粉味状就可以了。把它放入干净无油的碗中备用。接着把3颗蒜头放入中捣成泥，一并放进去。接下来我给大家做个示范，你可要看好。它的主要作用是为苦性寒清热，利水通便，能清肺热，缓解咳嗽、痰黄等，帮助排出体内多余水分，改善水肿、便秘等。最后用滚烫的开水500毫升冲泡，稍微晾凉就可以喝了。温热时代茶饮效果更佳，每日服2次。这个看似简单的操作，却是老一辈经验和智慧的结晶，我们一定要保留好，分享给你爱的人。注意事项我就放在说明里，欢迎发表你的见解。